这户住了近10年的房子，现在却让我感到十分陌生。昨夜迷茫中，突兀地听到楼下有一些恼人的声响，像是咀嚼的声音，吧唧吧唧。而今早起来，我家的狗居然不见了。略迷信的我有些后怕，到楼下敲了很久的门也无人应答，没人住，难不成声音从床下传来的？想到这，我顿时起了一身鸡皮疙瘩。回家后立刻看看了床底，似乎很正常，没有想象中的血迹。疑心吓得我又进去检查了下角落，这才略微放心。没事的，抓紧时间吧。还要去参加公司的派对，我深呼吸了下，对着镜子正了正仪表，急匆匆地出门了。今晚类似咀嚼的声音又响了起来，吧唧吧唧，但这次失踪的是我4岁的孩子，到底发